本集，如果你会害怕或你在吃饭，请尽速撤退，将在5秒后影片正式进入。因为前面忘记录了，虽然少录了一点，我们开始了大概2分钟左右。这也太突然了吧！靠背。知道为什么音源断了，接下来用其他背景音乐代替。NG 没断，继续替代背景音乐取消，背景音乐替代背景音乐启用。
这时我开始打指令，把回血开启。
感谢收看这集，这集有重新修正过，因为后置配音偏了。这种展示方式觉得很棒，可以给个赞表示。如果想要追踪影片动态，请订阅开铃铛，之后你就可以收到我的通知了。